男子睡觉打鼾，经常被憋醒，竟然是患上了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他就是好几年都打鼾，然后吧，就是最近这几年比较严重。原来他最瘦的时候才100几斤，然后就持续现在一直发胖，一直发胖。您知道什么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吗？它的危害有多大？得了这种疾病，我们应该怎么办？我们现在也有一些手术的方法，比如说你这个软腭比较松弛啊，比较肥厚啊，我们通过减容啊，增加你咽腔的这个空间。健康新主张邀请长春中医药大学附属医院耳鼻喉科主任韩梅教授做客演播室，为您权威讲解，敬请期待。心情好，身体棒，欢迎收看《健康新主张》。大家好，我是文婷。大家好，我是大牛。每周3、周4晚上的10点10分，别忘了跟大牛和文婷来赴健康的约会。如果您不方便守在电视机前的话呢，请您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都市频道的官方微信平台，互动随时进行。移动的都市频道，期待您的关注。同时呢，进入即时通 APP， 您就可以在线收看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的围观。今天在这儿哈，我得跟大家先表扬一下大牛。这一段时间哈，为啥表扬你？你别懵啊！你这一段时间真的是为了节目还没少挨累啊！你们瞅瞅，我觉得今天大牛这个精神头明显就落了一截儿，是不是？对。哎，得得，你可别给我戴高帽了哈！工作累点没啥，毕竟我这不年轻嘛，这不是。呀，可年轻了，是老年轻了，你好好，你调整一下你的语气。我觉得在你心里吧，我怎么就好像就是不年轻的呢？年轻，我这就是喜欢你这份有自信嘛，是不是？哎呀，自信感特别爆棚。得啊，咱们还是赶紧说，今天你为什么感觉这么憔悴？哎呀，解释一下。别提了，昨天晚上吧，我发小从外地回来了上我家睡的觉。哎呀，我的妈，那呼噜啊，房盖都给你周起来呀，那是惊天地泣鬼神呐也反正也是喝点酒，这家伙他睡我家客厅我和我爸我妈给他打了1宿精。哎呀，这还怪押韵的呢，是不是？那你看看那你发小这个呼噜这么厉害，你的呼噜都没盖过他吗？听说你不也打呼噜吗？关键我个人我也不知道是吧？这么个情况。这说明你这发小打鼾，如果他跟你们都不在一个房间睡的话，还能闹得你们都睡不好的话，那说明他需要治疗。生的腿大点的是吧？是不是？哎，你刚才说治疗，你的意思是打呼噜是病啊？当然了，这个如果呼噜到了一定的程度，尤其是这种呼吸障碍的这种程度的话，那就是疾病了，知道吧？连续不断的呼噜声。其实就跟发烧一样，是身体发出的这种求救的信号。这睡眠呼吸气流如果不畅的话呢，就会引发这种鼾声最最危险的是打鼾，就像你说的，你发小的这种那打着打着，我跟你说，是不是有那种情况，就是呼完了。不打了，对，然后你就感觉他这个肚子在那就停住了，呼，好像一直都喘不过来气儿，完了，一下嘎又出气儿了，是不是这种？这种疾病就非常的危险了对，这打着打着喘不上气儿了这个有的时候这个几秒、10几秒，甚至时间更长，然后一声特别大的响声，然后就又打起来了，然后整晚这个呼噜声都是呼噜一声，完了憋气一段，呼噜一声憋气一段，就这么度过的。这很可能会导致这夜间的猝死，你知道吗？是不是？再喝点酒那就更麻烦了。这个像这样的情况呢，这个因为喝点酒，或者说他有这种就刚才我说的这种疾病，叫什么呢？叫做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有这样疾病的人，他在夜晚睡觉的时候就猝死了，这个新闻还是挺多的。这个《健康时报》的消息就有报道称江西4岁肥胖的男孩叫小海他这个因为睡眠呼吸低通气综合征在半夜的时候。这个睡觉就停止呼吸了，就是这口气儿就没倒过来还有《南方都市报》还有一则新闻是这样说的：这一位40多岁的女性这个当然了，她也是有这个鼾症的就是这种这个睡眠低通，这个太长了，我就说鼾症吧在医院呢，因为没有这个睡眠监测床，不得不在宾馆住了1晚，结果。就因为他有这个严重的这个呼吸暂停的这个情况，他在宾馆就呼吸暂停了，就睡过去了。哎呀妈，怎么这么严重？这么严重吧？严重别不信看下面这个视频之后，我觉得你就能明白了。在传统观念中，很多人都觉得打呼噜是睡得香、睡得好的表现。
如果有人跟您说打呼噜其实是睡眠障碍的一种，您会相信吗？34岁的高卫东经营一家餐馆，餐馆的生意越做越火，他的睡眠质量却是越来越低。原来没干这面馆之前挺好的，干面馆之后就自从胖了之后打呼了之后就这样了。完了之后晚上熬夜，早上起早，形成这个规律，生活不规律。平时白天困，那个四肢无力，完了之后晚上睡觉做梦。高卫东睡觉有个习惯，就是打鼾，打了10多年。一开始没有放在心上，最近这几年随着体重的不断增加，情况越来越严重，呼噜声也越来越大，吵得全家人都睡不好觉。他也常因为喘不上气被憋醒。他就是好几年都打鼾，然后吧，就是最近这几年比较严重。原来他最瘦的时候才100几斤，然后就持续现在一直发胖，一直发胖，现在都200多斤。经过诊断，高卫东患上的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连续不断的呼噜声跟发烧一样，是身体发出的求救信号。睡眠呼吸气流不畅就会引发鼾声。哎，真没想到啊，原来打呼噜也是一种病，而且竟然有致命的隐患。那打呼噜的人这么多，那岂不是有危险的人也很多了？哎，打呼噜它也分级别，或者分良性和恶性的哈。良性这种打呼噜，这个往往是这种这个声音很粗啊，但是一直是持续的。你比如说，它叫呜呼呜呼，大概是这样的，是吧？有时候反正睡得香。哎，对，它有节奏，对，有规律，你知道吧？另一种是什么呢？声音比较细，但是还是连续的，就这个连续是非常关键的，知道吧？哎，这2种其实不可怕，可怕的就是我刚才说的，就是学你发小那种，就是呜。然后一下就憋住了，是吧？不打了，然后就在这憋着。很多人说：“哎呀，这是累了，知道吧？”其实这是窒息的前兆，或者说实际上他在这10来秒钟或者几十秒钟就发生了窒息，这个时候特别危险。就是这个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的这个高危阶段，一旦发生了，我跟你说，真得到医院去啊！自己不知道，这床伴是特别的担心。担心，一是担心，二是遭罪。这个感觉像什么呢？就是楼上邻居天天到家甩2双鞋，完那天呱甩了一只，那一只哪儿去了？就一宿也睡不着。对，因为你听不着他那个声，你就担心。担心。哎，这么说我就发小，那岂不是说每天一睡觉就都有可能过去啊？对呀，那得让他上医院看看，这病可得治。说得好，耽误不了啊。对呀。最新呢，还有一项调查的数据是这么显示的：我国每100个人当中有3到5个人打呼噜。这个3到5个人打呼噜里面，其中就有1个是比较严重的，就是我刚才说的这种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都需要治疗。你想想，至少1%吧。这个数据一说起来，可能大家还觉得离自己比较远但其实我觉得并不远。对，你看我发小，我俩8班同岁对吧？昨天要是不上我家睡一宿，我真觉得他是好人一个呀，因为白天看没啥毛病啊。你看，你还觉得白天看没啥呢？我跟你说，凡是这样的患者，他在白天也有一些相应的症状，你可能都没注意是吗？因为呢，这个在睡觉的时候，他身体属于这种长期缺氧的这个状态，是吧？他血氧浓度会非常的低，导致什么呢？全身多个系统时间长了之后，全身多个系统就会有损害了，高血压呀、冠心病啊、心力衰竭、呼吸衰竭等等等等，这些疾病听起来这么严重，都是这个呼噜引起的。还有关于这个病呢，我们的记者呀特别走上了街头，让大家来说一说他们对这种鼾症的症状到底了解有多少。身边有没有人就是经常打鼾的、打呼噜的？有。那你觉得这个打呼噜是不是一种病？如果说是轻微的话，它可以不算是一种病，但是有一些人就是几乎天天打，这就是最好还是去医院稍微诊断一下，或者说咨询一下吧。那你觉得长时间的打呼噜，就那种还有中断暂停的那种，你觉得有没有危险？危险倒是没有，但是家人可能就是吵着配偶什么之类的，睡觉实在是太不方便了。那你听过有一种病叫做睡眠呼吸障碍综合症吗？我好像听说过。对，这个睡眠对打呼噜的时候经常是有，
但是没听说这个打呼噜能危及到生命。你觉得就是打呼噜是不是病呢？这个我不太清楚，因为我如果太累了，我睡觉也会打呼噜，但平时不会。从大家的回答中，我们可以看出来啊，知道的人还真是不多啊。大家都认为打呼噜是累的表现，还真没把它当成一个病来看。哎，很多人还觉得这是睡得香呢啊，所以我们就更有必要这个把这个病的常识给大家来普及一下，让更多的观众看了我们的节目，就对这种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有一个了解，能及时的到医院去就医，并且对症的进行治疗。哎，你这说了半天得治疗，应该及早治疗。那到底这个病能不能治好啊？你看，别着急呀，咋给你急这样呢？不是，毕竟我跟发小感情什么一起长大的，虽然他现在在外地工作生活，但是我俩我跟你说，真就跟亲哥俩一样。再说了，电视机前要是有观众有这种情况，或者家人是这种情况，他能不着急吗？是吧？这种严重的打呼噜相当于慢性自杀呀，我听说。对呀，主要是吧，这个我不是不解释，我不是这方面的专家啊。你这么着急问我，我又不太懂啊，懂个一知半解的没什么用啊，你说。你不懂你说呀，你一天整的跟老专家似的，搁那你说都以为你啥都懂呢，装的可像了啊！赶紧把时间留给咱们的专家，是不是？对，赶紧请出我们今天的专家哈，长春中医药大学附属医院耳鼻喉科的主任韩梅教授。韩梅，长春中医药大学附属医院耳鼻喉科主任、主任医师，长春市名中医博士生导师，吉林省中西医结合学会耳鼻咽喉科专业委员会主任委员，吉林省中西医结合学会耳鼻咽喉科专业委员会主任委员，从事临床、教学、科研工作33年，主张将现代医学的手术与中医中药治疗进行有机的结合，擅长治疗变应性鼻炎、慢性鼻炎、鼻窦炎、鼻息肉、咽喉炎、声带小结、声带息肉、扁桃体、腺样体肥大。现已出版专著4部，参编著作4部，参编全国统编教材4部，发表论文20余篇。那今天做客我们健康新主张演播室的呢，是来自长春中医药大学附属医院我们的耳鼻喉科的亲爱的韩梅主任。韩教授跟大家打一个招呼。电视机前的朋友们，大家好。韩教授哈，今天把您请来呢，我要问的这个第一个问题，其实我刚才这个一直在脑海里面转这个名字哈，这个名字特别长，叫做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是的。是的，是的，我没说错说的还挺好，是吧？这个病你先给我们解释一下。病啊，实际就是平时大家理解的就是晚上睡觉打呼噜，只不过这个打呼噜和一般的打呼噜不一样，它是高级呼噜这个我是太深有体会了。对，就会经常有这样女同志抱怨家里的丈夫啊晚间睡觉打呼噜影响她的睡眠，是吧？会有出现这种情况。但是这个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是这样，就是说他晚间除了打呼噜以外呢，他晚上主要是有什么呢？有憋气。那么如果有家属在旁边的话，会感到这个家属会向你叙述，他感到非常害怕，对，他总觉得说好像这一口气要倒不上来了。就是说这口气如果憋不上来，我这个感觉呀，他就马上要憋过去了，说急得够呛，是吧？因为他在定义当中是这样的，就是说你如果晚间平均睡眠如果在7小时之内，如果发生这种憋气呀，大概在10次左右，而且每次呢在10秒钟左右，那这样呢我们就可以诊断是这种低通气的综合症，我们平时也就简单的说叫鼾症。有些病人觉得说晚上我不就是打一个呼噜吗？这算什么事儿呢？是吧？有的病人呢可能会觉得说我晚上睡觉睡得不是很好，然后呢我可能有被憋醒的情况晚间呢我一下就憋醒了，但是实际他憋气的那一段呢他自己是不知道的，对，只有家属在旁边才会发现。引起这种鼾症的原因都有哪些呢？主要分这个2大方面，一方面是中枢性的，当然中枢性的就很少了，这比较特殊。在临床上我们见到的主要还是以阻塞性的为主。那么这个阻塞的这一部分呢，那就分几个段儿。第一个段儿呢，就是说在鼻腔
比如说鼻腔它有一些疾病啊，比如说像鼻中隔弯曲呀、慢性鼻炎呐、或者是鼻息肉啊，这些就是阻塞他鼻腔的，他鼻腔通气不是很好，那他晚上睡觉可能是会打呼噜，在鼻腔这一段。那还有一段呢，就在咽喉这一段。在咽喉这一段呢，比如说他远腭比较松弛，或者是扁桃体比较大，再一个呢，就是说他体质比较肥胖的病人，他身体比较肥胖，在咽腔呢也是。我们形容它是很肿胀，那实际我们要用普通的话来讲，那也是咽腔也胖了，是吧？就是你胖，你是全身都胖，你以为你就肚子上有脂肪吗？不是的，这儿也有。对，所以这样呢，我们的呼吸通道呢就比较窄，所以说它就会出现打呼噜。那这个呢，就是我们要根据他的情况，比如说他。很胖的人，那我们也讲，现在都主张这个健康生活，是吧？那很多人呢，我想呢，他就应该首先要考虑的，我们遇到这样的病人呢，我一定要先告诉他，首先你一定要管住嘴，迈开腿，先把你这个体质肥胖的赘肉给他锻炼下去，一定要下定决心减体重，这是非常重要的。减体重其实就是有一些患者就能缓解了啊，对呀，对，那么这个肥胖的人群，然后咱们刚才讲到的这个，你比如说有鼻炎的，是吧？这个这个肥胖的，这个扁桃体炎的，还有这个等咽部有问题的，是吧？等等，这些是一部分，还有这个肥胖的哈。那么除了这些之外，我觉得是不是它和年龄也相关呢？啊，有关呢。为什么说在这个男性得的比较多啊？这个可能和激素水平有一定的关系。另外一个呢，就是很多人啊，我们在临床上看到，就是有人很喜欢喝酒，是吧？对，有些人他这种情况是酒后更重。对呀。那在这儿我就想问您了，不管他是什么样的原因造成的，他有这样的综合征的这个情况的话，那么我们的应对方法是什么呢？除了刚才说的减肥啊，减肥是必须的。对。再一个，晚间睡觉的时候最好还是侧卧。啊，侧卧位，侧卧些能好一些。如果你在仰卧位的时候，可能会更重一些。再一个就是治疗原发病，我们现在也有一些手术的方法，比如说你这个软腭比较松弛啊，比较肥厚啊，我们通过减容啊，增加你咽腔的这个空间治疗原发病这些都可以。还有一种呢，就是内科的一些治疗方法，比如说晚上睡觉的时候带一些低通气的这种呼吸机也可以。这个就是暂时是，比如说他病情很重啊，晚上憋气很厉害呀，那我们就暂时，因为他在短时间内可能不能一下子把体重就减下去了，那我们也可以暂时带这么一个低通气的这么一个呼吸机，最起码能保证他晚间睡眠能好一些。然后呢，再去治疗他的原发病，或者是在最后实在不行的话，我们也可以做一些手术，也可以减容，也可以。那你比如说做完了这个减容手术之后，就是大家肯定都会好吗？不一定。这个呢，因为它从理论上来讲，我们做了减容术，那你可以增加你的这个通气量，对吧？但是可是有的人。他如果不注意的话，接着还有一些引起他发胖的因素，他自己没去锻炼呐，去注意呀，那他可能还会增加他的体重，是吧？所以说这个方面呢，就是说为什么我遇到这样的病人，我首先都让他先减体重，让他有这个意识去把自己的体重减下来，然后我们医生再人为的去帮助你增加你的呼吸的这个增加你的通道。韩教授哈，我准备的这些问题呢，我觉得您都回答得非常的清晰哈，我也听得挺明白的。那么我相信大家也会有所收获。但是呢，这个我们的网友啊，其实有很多问题哈，我们现在甄选出来了，这样咱们一块来回答一下他们的问题，好吗？好的，好的，时间交给大牛。好的，时间交给我哈。其实不光网友有问题，我也有问题，因为我也是打呼噜当中的一员哈。我们来看一看第一位网友提到的问题，说自己的老伴儿也是常年的打呼噜，想知道打呼噜这个事儿到底到一个什么程度需要到医院去就医呢？
一般的小的呼噜声啊，或者是我们疲乏了偶尔出现的鼾声，那这个呢倒不至于说一定要到医院。那我们想啊，就是说什么样的情况会到医院去呢？就是我们讲这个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啊，它有一个诊断的标准，就是说它在晚间的时候，如果在睡眠7个小时左右的时候呢，它这个大概有10次出现这个呼吸暂停，而且每一次呢大概在10秒左右，这种情况呢，我们就给他诊断是低通气综合症了。对于老百姓来讲呢，就是说，作为一个家属，如果你睡在他的旁边，你发现这个病人呢，他出现憋气啊，这个我们经常遇到。这个家属反映啊，说这个憋气啊，憋得很厉害，然后我听到啊，他好像马上气就要喘不过来了，啊，吓得我赶紧去那个去推他一下啊，碰他一下，赶紧让他醒过来，是吧？就是病人这个家属就，哎呀，我非常非常担心，万一他这个气憋过去了，上不来了怎么办呢？所以我必须要给他推醒，这样提醒他一下。那像这种情况呢，就一定要到医院去诊治。所以就是主要的关键点就在于他有没有呼吸的暂停。对吧？他要是一直均匀的小呼噜，那么打着其实也没什么太大的问题哈。好了，大牛，下一个问题。好，我们接着来看哈。接下来这位想问一问，说治疗打呼噜，中医和西医比较起来，哪一个效果会更好一点？这个是这样，就是说对于这个睡眠呼吸暂停这个低通气综合症的这样的病人呢，我们一定对个体现在很讲这个精准治疗，是吧？每个人的条件可能不一样，每个人的病情可能也是不一样的。那么我们在前面已经提到过，这个病人呢，他这个打鼾呢有几种情况，有一种情况呢，也就是我们平时大家经常会看到的这样的病人呢，大多数呢都是形体比较肥胖的这样的病人，体重呢就是相对来讲，我们现在讲这个体重指数比较大的这样的病人。那么对于这样的病人呢，我想呢，实际你通过自己呢，比如说把体重减一减啊，然后锻炼一下身体啊，有些就是蛮可以解决这个问题的。那有些呢，可能在短时期内呢，他体重可能减不下来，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可能就要干预治疗了。就得医生呢针对他的个体情况，然后有一个判断，给他提出一个完整的治疗方案。那不管是中医也好，西医也好，我觉得应该是合理，对这个病人呢就是个体化很重要。比如说我们现在用的这个低通气的这种，比如说像这个正压呼吸机。也可以解决这个问题，或者他有原发病，有鼻腔的疾病啊、咽喉的疾病啊，我们积极去解决。那么有一些呢，我们老百姓讲，我们保守治疗，不通过手术，如果能解决的话，那就是最好了。我们尽量不做手术，但是有一些呢，可能就需要人为的手术去干预一下，比如说把这个咽部啊给它进行一下减容，这也是可以的。所以就是每一个人的情况都不太一样，那么不能说中医好还是西医好的问题。好，我们来看最后一个问题。这位网友问到，经常打呼噜的人对于枕头有没有什么特别的要求呢？我想是这样，因为他本身打鼾呢，就是因为他呼吸是不畅通的，是吧？那么在睡觉用的枕头上呢，我建议就不要枕的过高的枕头，这样过高的枕头呢，使我们这整个的鼻咽这一部分呢不能充分的通畅，这样有一个弯曲，对它有一个折，这样呢可能对它的呼吸呢这个通道还是有一定的影响的。所以说这个枕头呢，我觉得在睡觉在选用上呢也应该认真的挑选一下。好的，那么我相信哈，每一个朋友您自己的问题呢都是个性化的问题哈，现在也在强调这种个性化的诊断和治疗。那如果您有什么问题的话呢，也欢迎大家到长春中医药大学附属医院的耳鼻喉科去麻烦韩医生哈，麻烦韩教授。那么在此呢，特别替
都市频道，还有我们健康新主张所有的观众，感谢您，韩教授，谢谢。谢谢，客气。那听了专家的讲解呢，我相信大家对这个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就有了比较清晰的了解了哈。怎么预防它，然后呢，也知道我们应该怎么做了。这回我对这个病知道的是非常清楚了啊。一会儿我就赶紧把这个新鲜的一手资料告诉我发小，热乎的，让他引起重视，及时就医啊，并且坚持得减肥，有个好的生活习惯，也能有一个好的睡眠嘛，对吧？我真是觉得哈，咱们的节目能让更多的人受益哈，这也是咱们节目的初衷嘛。那下面呢，我们的编导特别准备了一个视频。那这个视频呢，对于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的发病原因、治疗还有预防做了比较详细的总结，我们一块儿去看一下。人一生1/3的时间都在睡眠中度过，打呼噜逐渐成为睡眠协奏曲，有惊天动地的、戛然而止的、跌宕起伏的。打呼噜不止影响别人睡眠，更可能会导致你长睡不起。对于打呼噜段位高的选手，这很可能就是一种疾病了。医学界给出了一个专有名词，叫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就是睡觉的时候，你响亮的鼾声突然中断，虽然使劲呼吸，但就是喘不上气。有时通过调整体位才开始呼吸，甚至干脆被憋醒后才能正常呼吸。所以呼噜量大、鼾声不规则的朋友们要注意了，是不是患上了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还有，爱睡觉也是此病的特点，医学上称之为嗜睡。开会时睡，工作时睡，聊天时睡，甚至开车都可以睡。我们为什么会患上这个疾病呢？因为当人们清醒时，咽部组织是紧张的，不会阻塞呼吸；而睡着后，咽部松弛下来，积血壅垂等组织肥大，气道受阻，就会出现鼾声。如果气道被完全阻塞，气流不能进入肺部，就会引起呼吸暂停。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不是简单的打呼噜，而是一个必须治疗的疾病。调查研究表明，我国的患病率大约是3%到4%以上，因为它会使你醒来后身心疲惫，导致身体经常缺氧，肺部、心脏等器官都会受到损害，可能引起高血压、冠心病、心力衰竭、心律失常、糖尿病等多种疾病，最严重的会导致猝死。哪一类人更容易得这种疾病呢？那就是中年男性肥胖，这是一种年龄依赖性疾病，随年龄增长发病率升高，70岁以后有时候发病率反而会再减低。什么方法可以治疗这个疾病呢？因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根本问题是呼吸暂停和缺氧，所以第一要调整睡姿，平躺时舌后坠，挤压咽腔，如果侧睡可缓解气道。世界上还没有药物能够有效止鼾，患者应该在专科医生的指导下选择矫治器手术或呼吸机治疗。该病在国外非常推崇呼吸机治疗，这种方法有效可靠。看来啊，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患者啊，要不仅管住嘴、迈开腿啊，这个减肥、合理控制每日这个热量的摄入，还要戒烟酒、多运动。同时啊，睡眠呼吸暂停这个低通气综合征的患者，还要多进行有氧的运动，比如说快步走啊、慢跑啊、散步啊、骑自行车等等。每天啊，累计不得少于60分钟。哎，对，虽然这个名字很长，也比较难念哈，但是我们为什么一遍一遍的强调呢？就是希望这样的患者要注意了哈。夜间的时候呢，保持右侧卧位，这样呢可以避免或者减少打鼾，减少憋气，以免呢呼吸暂停。为了避免这个仰卧哈，可以采用什么呢？睡眠球技术啊，就是在这个患者的这个睡衣的背部上哈，放上乒乓球啊，或者让人不太舒服的这样的东西，强迫你，哎，你一转过来，这不膈应吗？然后你就只能这样侧卧位。睡眠时应该穿这个硬领的衣服睡觉哈，避免这个枕高枕，还有卧室这个温度不要太高，被褥不要太厚太沉，保持呢这个鼻腔的畅通啊。好了，说了这么多，咱们今天的节目呢也要到时间了，别忘了每周3、周4晚上的10点10分，健康新主张首播。那健康新主张，我们共健康，下期节目不见不散，再见。